你好，确定吗？请进。你好，是袁成杰老师吗？你这是？老师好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我是您忠实粉丝，谢谢。忠实粉丝不是啊，不那是，个什么，你干嘛看？不是我是来那个。这是咱谈一个特色服务，就是啥，就是贵宾啥的啊。我跟你说，杨老师，有贵宾啊，就是托儿啥的，来之前啊，不是我那个是，都得洗。我是来化妆的，不是补妆来拍东西的。洗完脚舒服，然后你再老师再给你化妆，反正就坐一天飞机多累，是吧？你们台也太低了，还有带洗脚的。小超，你喝，你喝。你告诉他一点问题没有，这个水特别特别养生。啊，对呀，这是特色。这水我跟你说啊，就是矿物之水，你看都能喝呢。老好了，我跟你说，就是很多明星大腕儿啊，你还矿物质老高了。你看，这能喝啊？多喝，你看我脸上这是多好啊！那还给我洗脚？泡泡脚无所谓，来，这不要了吗？这是天然的矿泉水，真洗啊，真洗！来来来，不是，这，我来，别，我来，哎呀，您客气，那我们，哎，这，哎，哎呀，水温稍微，哎呀，我还什么人没看你给洗脚来了，都你特色，来来来，稍微有点烫，你撩一撩一撩啊，准备下一样就是道这样，具。脚抬起来了，我取下道具去。别等了，别动啊，别动啊！看上来，刷的。你这拖地的？不是，是刷洗脚的。脚抬起来。主要搓他脚心，主要搓他脚心。你们抬都抬一天，你们抬都这样子。我买洗脚，这个来一个，抬上来，我抬，就这么抬，两个脚一起抬，我就很累。哎呀，你给我累的，这就，怎么样，黄老师？这挺好，特色服务，挺好。那个，我也第一次活了这么大，第一次被拖把洗。你来时间长了，你就知道了，就是。辽宁人都对拖把洗脚是吧？不是，可能是你参加过这么些节目啥的啊。你在其他台有让你带什么？没有，没有是吧？就他们说东北人贼热情嘛。是，老热情了，我告诉你。